接下来为您播出平安365。香油市场品种繁多，看似安全的背后藏有多少玄机？消费者到底该如何选择？我就挑大品牌的，看它的光泽度吧。不用芝麻能做出来吗？不用芝麻如何做出香油？真假香油怎样分辨？小磨香油。敬请收看本期平安365，食材里的毒脂，香油里的秘密。2013年6月25日，甘肃省定西市定西警方联合质检部门端调以生产销售伪劣食用香油窝点，抓获犯罪嫌疑人两人，涉案价值50000余元。据调查，犯罪嫌疑人马某及其女儿赵某，自2011年以来，从兰州购进大量散装食用油，按照一定的调配比例，将色拉油、香精、添加剂等原料掺加其中。这里是平安365，我是主持人王小磊。今天我们继续和大家来关注食品安全的话题。今天我们要讲到的是一个特别特别香的东西啊，香油。优质的香油应该是这个芝麻的香气特别的浓郁，而且色泽上面是棕红色，但是呢非常的透亮。当然了，您可以在市场上买到各种各样的香油，您也可以看到有一些小的这个香油作坊，有一大锅，有这个油壶啊，在不停的这样一上一下，说这种好像现磨出来是不是品质就更好一些呢？那么在市场上那么多的香油品种，究竟什么样的香油是最好的？我们先到市场上去看一看。编导随嘉宾一起前往超市、市场和调味品批发市场进行调查，并购买香油样品。徐锦熙，国家高级营养师，从事老人与儿童食品安全及营养研究多年。自家用香油用的多吗？用的还挺多的。我就挑大品牌的，或者是市场上有那种现磨的那种，号称是那种，就是好像跟传统的那种差不多那种。啊，那你觉得那个现磨的那种那个好是吗？不知道，我看买的人挺多的，然后我也经常买。一般来讲，看它的光泽度吧。是啊，光泽度。哎。啊，来，麻烦拿过来一下、哎。看光泽度是吧？哎，看就很透啊，很透，很亮，很亮，没有杂质是吧？没有杂质。啊、哦，那您别的就是其他的还有什么标准吗？挑的时候？我觉得我一般看牌子。我们对20个人做了调查。其中50%的人选择在菜市场购买香油，30%的人选择在超市购买大品牌的香油，20%的人则表示看到了就会买，不会刻意选择。那么在我们采访的人当中，又是靠什么来辨别好香油的呢？40%的人选择闻香，30%的人选择相信大品牌，30%的人选择通过颜色来分辨。在离开超市时，我们特意购买了一瓶香油，当作我们的实验样品。然后我们前往位于北京市朝阳区潘家园的一家农贸市场，选取第2件香油样品。接着我们又在一家专门卖香料的集市上购买了第3件香油样品。我们将在超市购买的香油标记为1号，在菜市场购买的标记为2号，在调味品批发市场购买的标记为3号。这3种香油会有什么不同吗？市场上香油品种繁多，什么样的香油才货真价实？消费者又该如何选择？敬请收看平安365，食材里的毒脂，香油里的秘密。今天来到演播室的依然是国家高级营养师徐锦熙。您好。您好。我看到您带着我们的记者到市场上走了一圈，带回来了不少样品，这3种是比较有代表性的。对对对。啊，这3种其实从
颜色上咱们就能有个差别，非常大，差别非常大，是吧？对，这个前两种基本上差不多，对，这个稍微浅一点，对吧？我看看，这个颜色是一次浅的，哇，太香了，怎么？小磨香油，嗯，嗯，这个差多了，没有香味儿，味道上有点。你确认这个是芝麻油吗？确认。啊？确认是。基本上有点香油味儿，但是不够浓郁，是吧？这是油吗？这当然是油。煮面条你都闻不到香味儿。对对对对，更接近菜籽油了。哎，这么一说，您的这个工作就非常有成效，因为市场上芝麻油、香油的这个差别这么大，真有区别，对吧？是原料问题。为什么这样说是原料问题呢？这个闻出来特别的芝麻味儿的那个浓郁，对，是因为它里边原料一定是足量的。哦，但是这个呢，可能就是芝麻的浓度不够，芝麻的它的原料。那这芝麻油都是用芝麻磨出来的吗？但是也不是啊，它可以掺到别的呀。芝麻油的它的价格多高啊，对吧？对，可以掺其他的油啊。这个呢，可能就掺的更多一点吧，掺的更夸张一点。哦，掺的更夸张一点。所以差别非常大。对。那如果你要用优质的价钱买了这样的芝麻油，你就吃亏上当。没错没错。咱们刚才说的方法呢，隔着瓶子大概其能看出来。除此之外，买回家不放心，这个香油是不是特别好的呢？对，是不是特别纯的？对，还有什么？是不是掺了别的东西的？还有一种方法。就是把这两种油，你要想做鉴别的油，嗯，分别放在水里边，那这样能看它的油花。我们就把最好的和最差的来试验一下，好吧？那么实际上就是，如果白水的话，它的效果不是特别好。嗯，我今天也带了给大家带了两个神秘的道具。我知道是什么？胭脂红啊，对，就是实际上就是食品添加剂。对，实际上是国家允许的啊，食品添加剂。反正一个是红，一个是蓝。对，一个是蓝，对，一个是这两种颜色。为什么要使这两种？第一是做区别，第二呢是有利于咱们大家更看更好的那个看它那个油花。管它是。咱们就一小点啊，看那个水的变化，它就已经很明显了。苹果绿。啊，这是苹果绿，那个是，哦，那个应该是落日黄。对，应该是红吧。咱们就把这两个油，嗯，分别滴到这样，滴到这个水，这个碗里。然后现在就是滴上去以后，如果静置的情况之下，这个就散开了，然后在水面上，因为表面张力特别薄，嗯，那个就是几滴，你看那油滴也不互相渗，对 对。然后接下来呢？嗯，接下来咱们再搅一下。搅一下哈，嗯，好，行吧。嗯。哎呀，这个就像平时我在家里做饭那汤上面那一层，嗯，油汪汪的啊，香哈，就每一滴都特别的小，嗯，但是感觉那油滴特别均匀，对，嗯，水汪油汪汪的。那我们来看看另外一个，嗯。这个貌似开始的时候也小，嗯，但是一小会儿它就聚合了。来，咱把它推起来。嗯，对，现在开始已经有很大的这个油滴，这个，油滴出来了。哦，好多油滴就自己就。对，它会从小的再聚合成大的，但是另一碗就还是那样。好了，那基本上我们就能够知道了，这个呢是优质的香油。对，为什么会出现这个情况呢？是因为它分子的不一样。嗯，分子你要比如说用其他的油的话，它的分子实际上比那个香油的分子要大。嗯，啊，所以说它可能在水面上呢，它也会看得比较厚。嗯，这个香油呢会看得比较薄，打散之后它的那个油花就小。为什么会有不纯正的香油呢？编导再次来到市场进行调查，我们发现，在不同品种的香油之间，价格存在很大差异。我们芝麻香油，这一瓶18，打量，啊，这一小瓶10块钱。头一瓶下来干啥？25。芝麻的进价高，香油的价格自然水涨船高。这做了几斤芝麻能压一斤？20斤。芝麻进价啊，6块钱一斤。按照商家的说法，编导粗略算了一笔账，按照2斤半的芝麻可以压榨出1斤纯正香油的比例。一斤芝麻的批发价为6元，加上房租和人工费，一斤纯正芝麻油的成本最少在15元左右。可编导在随后的调查中发现，市场上不少调味店的瓶装香油价格却低得离谱。多少钱？5块。对。这5块。这多少？多少的？半斤啊。这里边是啥嘛？啥的？
这里面是啥？肯定是香油嘛，拿芝麻磨出来的嘛。这全是芝麻的。肯定嘛，那不是芝麻能磨出香油来？香油市场暗藏玄机，销售价格参差不齐，不用芝麻也能做出香油吗？请继续收看《平安三六五》，食材里的毒汁，香油里的秘密。这假香油还真的能做出来？不用芝麻能做出来吗？一点芝麻不用都能做出来。都能做出来。对。所以各位，又到了我们见证奇迹的时刻了。来，我们请专家来帮我们做一个假香油，揭示一下这假香油是怎么做的。好吧，咱们这个呢是为了就是观众朋友看得清楚，嗯，咱用一个稍微浅点的，这是菜籽油的颜色。但实际上呢，有很多的就是假香油的作坊，它是用比如棉籽油，嗯，甚至是地沟油，因为颜色可能深，对，颜色更深，颜色更深。但是这个就完全跟芝麻没关系了。可是呢，它会加一个神秘的一种物质，进去之后芳香四溢。哎，您带来了吗？我带来了，就这一大瓶儿。哦，这一大瓶儿，你可以念是食品用香精。芝麻香精。对，芝麻香精。香油香精本身是食品添加剂的一种，我国食品添加剂使用标准中，对于食品添加剂的使用是有严格的限定的。如果不按照相应的规范使用食品添加剂，就叫做滥用食品添加剂。过量使用这种食品添加剂会对人体的消化呼吸系统产生一定的影响，严重时可能会引起腹泻、呼吸急促、呼吸困难等症状。哦，还有这样的东西呢？对啊，芝麻香精。还是写着油体。油体。芝麻香精。它本身也是那种像油一样的。哦，配料就是食用植物油。嗯。食品用香料。香料。那就跟芝麻一点关系都没有。没关系，一点关系没有。但是你们的味道非常浓。各位，我真的想告诉大家，您楼底下那小饭店、小餐馆、路边摊，那么香的那个汤，还有那个什么早上那什么包子铺，嗯，那个鸡蛋汤，对，完全就是这个味儿。而且是这一瓶啊是20块钱，这瓶20块钱，这一瓶可以兑出香油了，可能兑200-300瓶。所以说你就想他为什么要作假？我跟大家说，这是真正的好香油。嗯，我觉得这个一点香味都没有。对。这个太浓缩了。这个就是我们在很多什么包子铺呀、馄饨摊啊、喝个鸡蛋汤啊，全是这个味儿。对，是。来，您接着跟我们辩。来，你再闻一下这个，这个有香油味吗？没有，一点味儿都没有。一点味儿都没有。就菜籽油的味儿。对，咱们就低一点，因为它也是油体。嗯。你看啊。然后搅和。搅和一下，哇，都呛着了哈。太香了。太呛了，这个味儿了。哎呀。够浓吗？这就是这个不够浓的话，咱们再加。够浓了，这就是早上的包子铺什么的快餐店。嗯。哎呀，这简直这个。这能以假乱真吧？太可恶了！刚才咱们说了，关键是他您现在用的还是好的这个食用油，就是食用的，而且第一是这个咱们本身这个油。这个底油用的好，对呀、啊，咱们用菜它要再使什么地沟油、对回收的油，没错。而且它为了增香之后，因为这食品添加剂毕竟是有国家是有那个限制的，是吧？你是有一定的规定的，一定人家不管，就是够香就行啊。对，能这个比那真的香油还要香，对呀、啊。它这里边拿筷子头蘸一下，这一锅汤都香。就是这样的，人家根本连勾兑都不用勾兑啊，没错没错，就是这样，就是直接能当使它就当香油来用了。但是要用到其他的，比如棉籽油也好，或者地沟油，不是更便宜吗？嗯、对吧？加一点那个香油香精的话，就极其便宜了。所以说啊，这第一呢是规避这些咱们说的街边摊，第二呢就是实际上您要发现那个特别便宜的香油的时候，您也留一下心。您要是发现那个特别的便宜、特别的香的东西，对，其实我们在整个这个系列当中，我们跟大家普及了一个概念，就是这个大自然。万物造化呀，它不会像我们现在就是工业产品那么漂亮，对，那么香，那么纯，对，真浓味厚的东西，往往反而不是说这个天然的味道。对对对，所以我想可能这个要格外提醒大家。还有一种方法，让它非常简便的，比如现场我就能验证你这个香油到底是好原形毕露啊，对，原形毕露是什么呢？咱们再用这个试管，用这个油的时候，你要闻真的还是闻假的？闻真的。闻真的哈，那给你来这个。真的。来，用你的，还用你的，借你的手心试一下。好。来搓，
这个搓热汤给他，全是那个粮食的香味儿，芝麻的那个香味儿，对吧？咱们再试一下这个假的香油。那个芝麻的那个香，就是所谓香精的那个味儿，有一点那个刺鼻的感觉，对，有一种异味了，而且还会有一些其他的那个植物，其他植物油的味道，对对，其他植物油的时候那个味道跟香油的味道完全不一样。所以我想各位可能这个方法就非常非常的重要了，您一不留神就花了很高的价钱，嗯，然后买到的是这个跟芝麻一点关系都没有的假香油，嗯，格外的提醒大家注意。最后我们来总结一下今天专家教给我们的鉴别真假优劣香油的几个妙招。一，颜色看真假，真香油颜色为棕红色，假香油颜色为棕黑色或接近调和油的颜色。二，滴水检验香油真假，真香油滴入水中，油花薄而大，打散后为细小油花；假香油滴入水中，油花厚重，打散后迅速复原，无细小油花。三，手搓法，检验香油真假，因搓热挥发的作用，闻出芝麻的味道，而假香油由香精调和挥发后，味道刺鼻。香油呢，可能也是我们每一家厨房里必备的，但是通常来讲，香油呢，我们都是小瓶，因为它使用的量比较少一些，嗯，所以其实呢，我们之前的节目里边也曾经跟大家告诉过一个你要注意的地方，就是因为油呢用量比较快，但是香油用的比较慢，所以它还有一个保存保质期的问题啊，没错没错，哎，也希望大家呢多多的引起注意。休息一会儿，是我们今天的危机一刻。画面中的小女孩彤彤右手小拇指被铁环卡住，疼痛令她痛哭不已。湖北省荆州市公安消防支队的消防员了解到，这天彤彤在家中玩耍，误将铁环套进了自己右手小拇指上，结果铁环死死卡住，无法拔出。此时彤彤的手指已经开始肿胀，想要将铁环取下来，只有对其进行切割。消防队员迅速采取措施，利用切割机对铁环进行切割，然后用钳子捏住割断的位置，轻轻向外拉。最后，经过消防队员十多分钟的努力，铁环终于被成功取下。